Hello，大家好，又是我们小佳，欢迎来到鬼界最黑心企业内部爆料大会。今天我们不聊打斗，不讲血鬼术，我们要直击上弦鬼最关心的问题：老板到底喜不喜欢我？鬼王无产的评语十分重要，有人升职加薪，有人连个好脸色都没捞到。八大上弦，每个都自带怪癖，偏偏这位老板又那么偏心。想知道谁是无产的心头好，谁又只是他忍耐的极限？记得订阅、分享、点个赞，不然下次你可能也会被传送去开无限城会议啦。要说最有员工差别待遇的老板，非鬼王无产莫属。而在他的黑心企业里，有一对兄妹特别引人注目，上弦之六舵姬与继父太郎。表面上看，这对兄妹强到没边，联手干掉22位驻籍鬼杀队队员，战绩赫赫。但你以为他们在无产心中是一样分量的吗？不，舵姬是加班实习生，而继父太郎才是老板的心头肉。先说说无产这人，他可不是讲感情的老板，他讲的是共鸣感。看到继父太郎那张饱经社会毒打的脸，再对比一下自己当年被阳光追杀的黑历史，无产心里顿时这人有点像我。继父太郎从小穷丑被人嫌弃，结果靠一枪恨一边墙，杀人如麻还心安理得。无产一看太对味啦，这不就是我的理想员工吗？扭曲但有效率，怨念重但执行力强，关键是不矫情。至于舵姬，一开始无产也不是不客气，他甚至在油锅上对他说过：“你是个特别的鬼。”听起来像表扬，实则全是画饼而已。你看舵姬是有颜值的，但输出全靠继父太郎。打架3分钟，哥哥上线当保镖，无产在背后都说舵姬是拖后腿的花瓶。无产表面称赞，背后 OS 估计是这舵姬能用，但不能重用。所以兄妹同为上弦，舵姬走的是花瓶路线，继父太郎走的是硬实力路线，手指互有长短，更别说老板的心啦。赢得无产真心啦，还得是那个更实用的鬼。要当上一个正式编制的上弦鬼，可不是件容易的事。你得有实力、有故事，最好还有一点精神变态。但偏偏就有一位上弦之六，是以一种悄无声息的方式加入高层的。他就是快月，雷之呼吸使用者，善意的前师兄，黑石谋推荐的空降兵。最理想的状况，上弦新兵入职，至少得来个欢迎茶会，接受一下无产老板的亲自点评。可奇怪的是，快月从上任到阵亡，连入职培训都没来得及上，就已经离职处理啦。在官方粉丝手册中，无产对每一位上弦都品头论足，唯独快月一片空白，连呵呵一句小声都没给。不是老板不给评语，是懒得提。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意味着你连负面绩效都混不上。当然啦，快月也不是全无背景，他可是黑神魔亲自提拔的，想必也经过 HR 面试那关了。但说实话，被一个顶头上司推上去，却得不到老板的瞥一眼，这种空气级待遇才是真正的社畜地狱吧。无产可能没讨厌快月，但他更没兴趣了解这个新鬼，所以快月的上弦之旅就像一场速食泡面，3分钟热度，连封面都没来得及印在包装袋上。如果你也曾在生活中被无声冷落，别担心，快月懂你。有的人靠脸出圈，有的人靠拳头称霸，还有那一个靠逃逸混进高层会议。他是谁？不是别人，正是那位长得很艺术的上弦之舞玉狐。第一次见玉狐这鬼，可能会有点措手不及。这家伙到底哪边是脸？你是说话了没？等等，你那是嘴吗？总之，他的造型成功实现了观众审美的沉默，更像某个在地下博物馆里的狐怪。但别小看他，玉狐可是狠角色，他的血鬼术极具设计感，一壶在手，切水奔流，不仅能召唤水生怪物，还能瞬移追击，控制战场。最厉害的是他那招把人关进水牢里的技能，直接让鬼杀队的呼吸法瞬间罢工，简直就是外挂。所以你以为无产会很喜欢他？别想太美。根据官方粉丝手册《鬼杀队见闻录》，无产对玉狐的评价是还算喜欢。这个还算是什么意思？有点像是那种你人不错，但不适合生
声主管的语气。你以为无产是因为玉壶太吵、太臭、太啰嗦吗？都不是，是因为他那壶太值钱了，所以才讨厌不起来。没错，无产到老板嘴上不说，心里却记得玉壶那手艺是可以拿去卖钱的。玉壶的壶是艺术品等级的，连眼光毒辣的童模都忍不住夸了一句：“这是新壶吗？真漂亮！你上次送我的那只壶，我还摆在房间里呢。你听听，连童模都对玉壶的壶爱不释手，也难怪无产会对他还算喜欢。在找蓝色彼岸花找到焦头烂额的日子里，要不是玉壶提供点营收，鬼王怕不是要靠卖血维持组织运转啦。什么12鬼月集团，听起来宏伟，实际上可能连员工福利都靠卖壶维持，能创造收入的都得重用一点。再加上玉壶也不只是个搞艺术的，他还是最早找到刀匠村的情报鬼，最终侦查盈利一条龙操作，效率拉满。这种鬼在无产心里是那种外表不行但特别好用的鬼，不算爱，但少不了。不过说到底，玉壶始终止步于还算喜欢，也许是因为他每次见到无产都太激动，一开口就开始疯狂汇报，唠唠叨叨，把无产烦得只想切断他的声音。你想想，一个话多外表怪，老板还算喜欢，已经是很客气的说法啦。在上弦鬼里，如果你不帅不强不疯魔，那大概率活不过3集。可偏偏有那么一位，外貌像老树皮翻新，说话比蚊子还小声，一脸我只是路过的表情，却硬生生混成了上弦之四。他是谁？半天狗，社恐代言人，妄想症满分，怯懦的令人窒息的存在。初登场时，他缩在角落里抖啊抖，看上去比主角团还需要心理辅导。要不是眼睛上刻着上弦2个字，我还以为他是被误抓来的老年NPC， 但你要是因此小看他，那你就等着惊喜大礼包吧。因为这位看似随时要跑路的老头，一旦被砍下脑袋，就会分裂啦，越砍越多，分身全带着情绪名称轮番登场，像极了一个人格分裂的疯子组合。最后甚至融合出一只超级鬼周破天，大到连念珠都忍不住开大招。而无产心中的半天狗又是一个怎么样的下属呢？在员工心理评估里，无产给了半天狗一个平庸的评价，普通，有点烦，感觉有点你站在那就好，但别说太多话的语气。毕竟半天狗每天自言自语、碎碎念、怨天怼地，负能量多到可以开个毒鸡汤讲座。估计无产都觉得你能不能闭嘴5分钟？但无产也有欣赏半天狗的时候，就在刀匠村片尾声，祢豆子克服阳光的那一刻，半天狗竟然意外得到关键的资讯，成了无产的关键情报员。于是无产破天荒地说了一句：“干得好！”半天狗整天缩在角落里喊别杀我的家伙，居然在死前一刻得到老板180度大反转评价，估计连半天狗自己都傻了。我只是想逃跑，结果原来老板喜欢。所以说，只要你频道播得准，你也能让无产破例夸一句干得好。在鬼王无产眼中，什么样的下属才最得宠？不是样子好看的，也不是最能打的，而是最方便的。无产亲口评价民女很方便，所以我很喜欢她。这评语听起来像在夸电饭煲，结果居然是无产对民女的公开好评。别看民女平时没几句台词，存在感跟空气一样，但一旦动起来，简直就是无产的私人秘书。无限城随他心情转圈，谁想去哪，他一挥手就能远程传送，开个全体会议。只需一拨弦，上弦集结，无产随时随地都能对下属训话。你说是不是很方便？想找谁就找谁，想去哪就去哪，就连找到查无夫家老宅这种棘手任务，民女都能搞定，方便程度真的可以打100分。虽然民女战斗力几乎为0，但她是无产身边最稳的后台资源，真正的辅助大脑，说她是鬼王的 Siri 都不为过。在众多上弦鬼中，若要评选最佳打工人的代表，那必须是上弦之3一窝座。别看他在无限列车篇一登场就帅炸全场，拳拳到肉把炼狱信手狼打得燃烧殆尽，但在无产公司内部，他的生活可一点都不风光。首先，一窝座是头魔的眼中钉，整天被冷嘲热讽；再来，黑石魔对一窝座也不客气，训起话来像在训小孩，就连他最仰慕的无产大人也一言不合就开骂。明明是上
弦之三听起来却像是公司里永远升不上去的老实人，可你知道吗？就是这个老实人，竟然是无产暗地里最喜欢的。理由很简单，一窝座听话，不闹事，还不搞阴谋诡计。就算无产骂他骂得飞起，一窝座也从不顶嘴，不甩锅，一副我错了我改，我再努力一点的模样。无产看着他那副委屈巴巴还认真工作的模样，心里估计都忍不住点了个赞。相比之下，你看看其他上弦，铜魔太烧，黑石谋太冷，半天狗太吵，玉壶太怪，跨越没存在感。唯独一窝座每天准时报道，不搞办公室政治，不带节奏，连吃人这件事都讲原则，誓死不碰女人。你说这种员工要是放在现代职场，简直就是老板心头宝啊！虽然无产嘴上不说，态度也一直很严厉，但从他默许一窝座不吃女人这点来看，其实早就把他当成优秀员工模范生了。只是嘛，老板毕竟是无产，嘴硬心软，表扬从不出口，全靠默默放水。一窝座的人生告诉我们一个道理：别怕被骂，被骂不代表不被看重，关键是你要像他一样稳准狠，安分守己。要是你也曾在职场被误解、被压榨，但依然坚持原则、认真工作，那你已经赢了。让讨好老板无产可不容易，你不能太吵，不能太无赖，最好忠心耿耿，话少做事多。但童魔呢，他全反着来。这位上弦之二一脸灿笑，像极了直销头不怀好意，初看无害，实则危险，战斗力又爆表，上位速度比谁都快。别忘了，他可是一窝座之后才变鬼的新人，却一跃升到上弦第二，还对一窝座酸溜溜的来一句：“我可是你之后变鬼的哟。”结果超越你啦，简直欠打欠骂欠封口，难怪一窝座想打他不止一次。这种惹是生非的鬼会受到无产赏识，大错特错。无产对童魔的评价非常罕见的简洁明了，不喜欢。对，你没听错，3个字，不喜欢，不是还行一般很方便，是纯粹的不喜欢。为什么？原因也是有迹可循。童魔的入队方式成谜，既没有无产认证，也没有感人肺腑的忠诚发言，甚至有可能还是其他上弦推荐童魔来的。对于控制欲极强的无产来说，这种喜怒无常的鬼就是潜在危险品。童魔永远笑眯眯，看不出情绪，看不出野心，像谜团一样在办公室里飘。你说他在意权力吧，看不出来；你说他忠心吧，又总是一副玩耍模样。这种捉摸不透的存在，比半天狗的抱怨还难受3分。所以虽然童魔实力很厉害，又爬得快，却也成为鬼王眼中最难相处的那个笑面虎。毕竟在一个靠压迫式管理维稳的组织里，笑得太多也是种罪。地位最高的上弦之一是那位自带霸的6眼恶鬼黑石猫。你说他强，那当然，他不只是强，是你还没看到他，就像逃跑的那种强，战斗力拉满，气场压顶。但你以为无产会因此多赞赏黑石猫几句？不，他只冷冷甩下一句评价：商业伙伴。这4个字一出，我当场心碎。堂堂上弦1，效忠几百年，结果连好兄弟都混不上，只能打工打到老，老了还得继续打。你只配当组织的高层，还不配跟我谈天说地。其实你仔细想想也没错，黑石猫从不搞事，不唠叨，不内斗，不拍马屁，也不卖乖，就是个安静的输出机器。他不像民女能开房，也不像童魔笑里藏刀，他就是个秩序维护者。无产用起来顺手，管起来又安心，政府和老板最爱的高效低情绪劳动型工具人。而黑石猫自己也不在意，他不需要称兄道弟，不搞感情投资，一心修炼，一心为12个月 KPI 冲刺。他和无产的关系就像那种每周例会点头但从不聊天的业务伙伴，合作久了连社交都省了。如果你在职场上也曾一腔热血的为公司冲锋陷阵，结果老板一句干得不错都不舍得说，那你大概能理解黑石魔的心情。别气馁，你可能不是被讨厌，只是太好用了，老板懒得表扬。
所以说啊，在鬼王无产的上弦评鉴表里，根本没有什么团结就是力量，有的只是你顺不顺手，喜欢一窝座的忠诚，欣赏民女的实用，看重黑石魔的稳定，却对屠魔直接冷处理，对多基敷衍表扬，对斑点狗时好时坏，对宽月连评价都懒得写。这家公司啊，论战斗力是很强，论态度你得乖，最好还能不吵不闹不笑不烦。对，就是那种人形生产工具才最得老板心。但你要是太聪明、太神秘、太有情绪，恭喜你离开除不远啦。现在问题来啦，如果你是上弦，你会选哪一种？留言区等你揭晓答案。如果你喜欢这种鬼界职场八卦，记得狠狠订阅、狠狠点赞、狠狠分享，让我们继续带你深入无产的人事部。我是孟小佳，我们下期见，别被这样子咯。